姑娘，你内心戏免面太足了点吧？嗯？呃、还不赶紧行动！小心！啊、没事吧？好痛啊！呃呃呃 等我一下，他可中了本王举世无双的毒针，杀了我就没人能救得了他了。哎哎，哎哪来那么多废话？<唉>你怎么样？好痛！真<这>真的好痛！哎哎哎哎哎哎！啊啊啊啊啊啊啊 What? 模样看着倒是挺俊朗的，武力值也刚好凑合，就是，哼，不按套路出牌。不过他看见美色还能岿然不动，也算是他一个优点。不愧是本君看上的男人。 你醒了，我我不是故意的。仙友、哦，先<有>嗯，这儿是哪儿啊？这是我平日游历时休息落脚的地方。你中毒晕倒了，就将你暂时安置在这儿。多谢仙友的救命之恩，小桃。哎。 呃，呃，你先坐这儿。哎哎，呃，仙友，为什么我会觉得有些头晕啊？你命大，从毒蝎王手里捡回了一条命，嗯、但身上毒没解呢，所以这段时间身子自然会虚一点。啊，小唐只是一个刚化形的小花妖，还没来得及看这万千世界。 我还不想死啊！仙友，像你这般见义勇为、乐于助人、侠义心肠、乐善好施的好心人，应该不会见死不救的，对不对？你，你别哭啊！小爷我既然把你救回来了，自自然是不会放任你。 自生自灭的呀。呃，多谢仙友的大恩大德，小唐无以为报，就只能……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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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！你，你坐下，坐坐坐坐下吧。哦,哦。 既然你已经醒过来了，那让那蝎子给你解毒。哼！哎，我你你你你你，帝帝君，您、嗯、不能见死不救啊！放心。 有本君在，不会让你出事。解药，我给你解药，那我就真没命了。哦，有骨气。哎呦！啊、嗯。哎呀！啊！除非你放我走，否则解药你休想拿到。不给是吧？啊！哎 那小爷就剖开你的内丹，嗯，一样可以给他解毒。你怎么了？哎哎，安先生，救我！救我！ 多谢先友的救命之恩。先别忙着谢我啊，小爷我只是暂时压制住了你的毒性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能管个一两年。我一定抓住那只毒蝎子，然后剖开它的内丹，让它知道什么叫做罪有应得。呃。 哎呀，哎呀，头好晕啊，哎。呀。 殿下，您这是要亲自去找帝君吗？哦，沧海已经离宫有些时日了，本殿实在放心不下。殿下，您向来体弱，帝君最担心的就是您的身体，您若出了什么事，帝君反倒会更担心。况且，您若真的亲自去，恐怕也帮不上什么忙。<我 S 1> 不过殿下放心，属下已经加派了人手，想来不日就能找到帝君。 殿下就安心的在宫殿里等吧，免得又与帝君错过了。那就拜托护法了。啊，放心吧，殿下。你不是刚逃走吗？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小的把媚娘送给我的定情信物，拉在死妖袋里了。 就是你那个蜘蛛精的老相好，哎，是是是是是，媚娘要是知道，小子弄丢了她送给我的亲制的定情信物，非折了小的八条蝎子腿不可。啊，小的可都是为了您才冒这么大,大险的险呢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啊，小声点儿。本君自会想办法。 你先回去吧。哎哎好好好好好，是，我走。 仙友，快坐。这都是你做的？啊，这些都是我亲手做的。仙友，快尝尝，怎么样？这些真的都是你做的？ 啊。呃、啊，呃，要假装是自己做的菜，你至少换个盘子吧。这醉仙楼的酒菜，小爷吃了百八十回了，能认不出来吗？我，我这不是时间有限。 厨艺也有限嘛，所以我就只能亲自下山，去醉仙楼买了你最爱吃的菜、哎。行了，你的心意小友心领了。不过身上余毒未清，以后不许这么操劳了。嗯，这人间的话本子里说了，救命之恩，要么以功抵债，要么以身相许。 仙友不让我操劳，莫不是？哎，仙友，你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哦，我突然觉得，啊。你这以功抵债的报恩方式，挺好。哎，就这么着。呃，仙友。 这个是我自己酿造的海棠花酒，这可、个、是实打实亲手酿造的，你尝尝。来<唉>，酒气香醇，回味无穷啊！没看出来啊，你这小花精还真有两把刷子。那是自然了，这海棠花酒可是我的独门绝技。 仙友若是喜欢、啊，管够。哦、啊，对了，仙友，我敬你一杯，来，这第一杯，我敬仙友的救命之恩，小事。哎，仙友，这第二杯，我敬仙友收留之恩。小事。仙友，这第三杯。 我欲谢仙友的解毒之恩，也行。来，这第五杯嘛，我再敬仙友。来，仙友，干了这第八杯。这是第十杯嘛？仙友，相逢即是有缘，我再敬你一杯。来，我们干。哎，仙友，我们干了、啊。嗯。嗯 仙友，来，这一杯，这一杯，仙、嗯、友，这一杯我敬你，感谢你长得这么好看，干。啊呃呵呵 加油！ 小花精，你酿的酒，我 <这 S 1> 还挺好喝的。我不行了，我要去睡觉了。你也继续喝、啊。 告辞。哎。 我的剑术如此精湛，想来应该是从小学习吧。小爷我的剑术呢，自小是兄长亲自教的。哦，没想到仙友还有一位兄长，你跟你兄长的感情应该很好吧？是啊，我与兄长自小感情就很好。嗯，只可惜。可惜？可惜什么呀？就算是亲兄弟。 也不可能永远像小时候那么无忧无虑的。那有哥哥的感觉是不是很好、啊？嗯嗯，你这是什么表情啊？很羡慕？嗯，当然了。不管长大之后会怎么样，但你从小有哥哥陪你练剑，还能陪你玩耍，不像我，从小一个人孤孤单单的。 就算是被别人欺负了，也没有兄弟姐妹可以为我出头。不如这样吧，小爷我教你法术，只要跟着小爷学个一招半式，的日后遇到那些寻常小妖就不在话下了。仙友，当真要教我？哪那么多废话呀！来，看好了啊，这一招。 叫做浮云流水，啊啊、没事吧？我，哎呀，我脚扭了，啊、快坐下。哪只脚啊？这,这只。哎，等等等等，嗯、我我我没事。别动啊！我若是伤到了筋骨，<我>你这小花精未、啊、来就要变瘸了。 我，是我哼！嗯。好啊！竟敢骗小爷，啊！我……哎呀，对不起了，我我不是故意的，只是练剑太累了。 罢了，啊，这次小爷我就先放过你，但是下次若是再敢骗我，小爷一定让你好看、嗯。